击球的那个动作大了以后，其实你是打球，打球是不稳定的。李毛教练教了一个贴球，大家有听过吗？对吧？其实那个球飞行速度是很稳的，但是你是打的话，那个球会跳，因为它要转球头，它会跳，上下波动比较大。我就像举个例子吧，扔东西。如果我们当我们要扔一个目标的时候，我们一定是瞄着这样扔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啊？对。如果这么扔，其实我是不知道扔到哪里的，我只知道远，我只知道用力。所以发球是一个很精细的这样的一个技术，它需要是局部的发位发力，很小的轻轻的，你看我的球都是这样的，听声音也是咚，我没有插到毛。抖音。